北京时间4月4日 CBA 季后赛正在火热进行之中，北京首钢与吉林男篮已经是完成了两回合的比赛，最终结果都是北京首钢告负，言外之意就是吉林男篮横扫了北京，成功挺进季后赛八强赛。那按照赛程分组的情况来看，吉林男篮将在淘汰赛第二轮迎战夺冠热门广厦男篮。回顾北京首钢与吉林的二番战吧，面对北京首钢暴冷出局的结果肯定是令全队上下无法接受的，那在这种情况下也必然会有人在下赛季开始前离开球队。客观去评价这件事，主教练亚尼斯大概率会成为首个告别球队的人选，因为无论是第一场遭遇吉林绝杀，还是第二场全队命中率不到20%，这些都与教练布置的这个战术是有非常直接的关系。如果说这场比赛亚尼斯能够布置好最后时刻的战术，北京首钢是很有可能绝杀对手的。那反过来说，北京与吉林的第二轮较量啊，在全队三分球频繁打野的情况下，亚尼斯坚持主打外线，从最终的结果来看，这显然是一个错误的选择。另外在球员方面，外援林书豪的表现恐怕也很难合格吧。那先来看本场比赛林书豪的数据，在出场22分钟内一共是砍下了11分、5失误和0助攻，同时三分球的命中率是0%，贡献值是全场最低。那值得注意的是啊，林书豪的5次失误是早在登场的15分钟内就已经出现了啊。因此来看，林书豪本赛季的表现与他1300万的这个年薪吧不太成正比。而且林书豪随着年龄的增长以及受到伤病的影响，他的状态与19-20赛季效力北京首钢时已经有了一个这个明显的下滑。当时的林书豪可以场均轻松拿到22分、5篮板和5助攻。那假设亚尼斯真的下课，那么林书豪留在北京的可能性吧也将十分的渺小。因为亚尼斯的战术思想是这个慢节奏的内外结合，而林书豪目前的技术特点正好与亚尼斯的战术相符合，所以当北京队更换主帅后，球队是否还需要林书豪这样特点的外援将会是一大未知数。那各位球迷朋友对此你怎么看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探讨。